Hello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宝妈咪。今天我们带小宝来五股的水堆景观公园这边，这里总共有10层，据说10层走完呢、啊，就等于你爬了50层楼。那我们现在是在第3层，因为第3层这边才有那个汽车的停车位。第7层呢、啊，这里有一个飞机展望台。然后第6层这里是有一个景观平台，说是视野最开阔的地方。景观，所以我们今天打算爬到第7层。他们说1月跟2月份来的时候啊，可以看到樱花。那我们现在就走吧，上去逛逛，慢慢爬，慢慢上去。这飞机也蛮频繁的哈。摸它的时候都没有看到，你都不看它，你到底在摸什么吗？好，走，我们走。好，小宝，我们走了，我们不能。好，跟妈妈拜拜。太久。拜拜，拜拜喽。金蛇，小心蜜蜂，小心花宝。我们现在在第4层，那这个楼梯上去是第5层，然后它每一层楼这边都有写这个，在网络上看到它第1层写的最可爱。它第1层是写说，第1层来回大概是消耗热量是80卡，如果你要补充回你的热量的话，就是吃8片洋芋片就可以补充回来了。热量还真难，真难消化。好难消灭的东西哦。走吧，我们往第4层。天杀的热量。这里最高的厕所，先确认好你有没有上厕所的需求，因为这是最后一个了。如果没有这个需求，我们就继续往上。这边爬6层，等一下就上去6层，好不好？我们现在先去厕所，上厕所。这里就是最高的厕所。哦，刚刚有看到有景观台在上面，我已经有稍微瞄到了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就前进吧。小宝走咯，去景观台走吧。来，我们往第6层前进吧。这边有一个哇，通天梯耶，这有一只肥肥的猫耶，好可爱，好可爱。对呀、啊、哇，这楼梯有点高哦，你可以吗？不行哦。这一只楼梯的阶梯比较高一点，小朋友走得很吃力。他一直跟自己说自己辛苦了。木栈道比较好走。第6层，最经典的第6层。好了，本层步道没走过，别说公园你来过。赏景健身跳台北，约会首选不会错。等一下，我们就去那边边健身边眺望，好不好？好，你慢慢健身，我在那边帮你拍。我就边健身边眺望，然后跟他约会。别踩！小心。现在在这个观景平台，这里的视野极佳，整个台北市映入眼帘，晚上夜景应该超美。这个地方一定是谈情说爱最好的地方了。对啊，可是晚上我们就不适合来，我们这种带屁孩来的会被讨厌。真的有电灯泡的。对，人家这边都是你浓我浓的，然后我们在这边耶健身健身什么鬼的。而且晚上这个地方座位有限啊，干嘛来给他占位置？也是啊。等一下，去健身一下，我一定要健身看台北。要来，这是往哪一个方向？边运动边看 view 了。啊，边看 view 要这边才可以，这个是看里面，哦，看这台才可以。哎呦，一边是看山的，一边是看哦，那运动起来整个都不一样的耶。真的、哦？对啊，这个视野很棒，视野超好的啊。那你可以在那边运动个5-6个小时哦。没办法，哎，很酷哎，很酷哦。对啊，有空的人可以来体验一下哦，很特别，真的。哇，这个视野真的很赞。我会不会在那边运动太久，然后踢腿下不了山？
其实来这边剃腿的都是来这边运动的。运动的，其实爬山好像不太会剃腿，这里一发不可收拾，停不下来。走吧，小宝，我们往第七层，第七层有飞机可以看，出发喽，小宝。第七层前进。Go。第七层了，有点喘呢、欸。他说：“欸、他这个真的每一层写的这个都很幽默耶。啊，六层步道已走过，七层绝不能错过。爱情秋千赏飞机，成功脱单不寂寞。所以这边有秋千吗？有秋千可以荡吗？我们接着看下去。走，我们去看。啊，好累啊。哎、欸，真的有爱情秋千呢、欸。”已经准备要脱单了，他是爱的结晶，他是爱的结晶，荡起来吧！哦，共结连理，咚！装一个那么大声，要让大家都知道就对了。它就只是一个形式吧，让你拍照用，走个仪式就好了，不然你想要怎么样？仪式感很重要，真的。伙伴们，那我们现在是走到第七层，那我们今天的目的地也是就是七层，因为八九十，好像也没有东西了吧。最重要的就是第六层跟第七层。那我们现在已经走完六七层了，代表说我们的爱情已经走到了尽头，走到了尽头了，所以我们已经结婚了。好了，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行程分享。喜欢我们的频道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开启你的小铃铛，那我们就下集见咯，拜拜。快到飞机了，好了，我们有看到飞机了，今天一切都圆满了， OK， 走吧。